大家好，我是道医文斌。今天我来分享一个案例啊，这个案例挺有趣的。就是这个人身上到处痒，就算是荨麻疹吧。然后呢，他还出汗，小便黄，去验过小便，说是尿胆盐比较高。这种情况非常多，这种情况。但是在用中医治疗的话，往往会治疗错方向，把它作为一种皮肤病，然后呢，用一些治表的药去治它。实际上，这个病的话，你必须要研究一下它的其他的症状，来给它定位。中医的话，它最难的地方就是定位。其实它很多手段，望闻切，把脉，然后分析他的症状，看他的八字。这个病人的话，我看了他的出生年月日时，看了他的八字，然后我是比较有方向性的去治疗他。但是呢，刚开始也是走了一点点的弯路，因为八字里面反映出他肝跟脾是主要的问题。当然，他这个病人那肯定是他的肝比较有问题。然后呢，这里面呢有一个比较有趣的点是什么呢？就是用五行来给他定位。我们知道中国文化的核心是什么？中国文化的核心呢是相。人家不是说看相，就是任何相都可以你去研究它。这个相呢有金木水火土，这个五行呢其实在说的他的相。你看他这个人的病，一会儿这里痒，一会儿哪里痒，那里痒，然后呢有时候痒，有时候呢又不痒。那这个病的特性像什么？像一阵风，对吧？像一阵风，一会儿来，一会儿不来。那风在五行里面属木，然后人的脏腑的话属木的话，那基本上就是肝胆。所以呢，就是我们从五行来给它定位，在这个人的情况来说特别有用啊。那还有呢，他就这个人小便黄，小便黄，黄这个是，如果在中医治疗里面有很多情况，比如说严重的是黄疸，但是大家不要把眼光局限在黄疸，你小便黄也可以把它看作是黄疸。所以小便黄，那它一般的话是阳明热，阳明热很多的话都是来自于肝胆，大家要注意，特别要注意。好，那就是我们这个病的话，它的窗口在哪里？当然，它处于窗口期，那就是窗口啊，那就是纯肝治比较好。所以我决定用了茵陈蒿汤。这个人小便呢稍微有点不利，那我可以给他加一点点5苓散啊。如果茵陈蒿汤的话，茵陈蒿这个药大家不要怕，它是很柔和的药，大胆用，量大一点。栀子的话，你要看它情况，它是不是热象厉害，热象不厉害的话就少用一点。包括大黄，如果它大便很烂的话，大黄就少一点。本来这个方子大便的量就小啊，
大家这个药也可以随意自己去那个网上去买方子，买这个方子，或者是到药店里的随意的配。这种药对人体它是没有什么伤害。当然，如果一个人没有什么症的话，吃药的话，对于经方来说啊，那个不是很合适。但是你现在有这些情况，可以大胆的吃。好，那就这样，谢谢。